也许坚持很疲惫，也许希望很难归，也许不放弃才是骄傲的机会。好，我们看下面一个形容词叫 stable， 稳定的啊。table 桌子 ，s 死，死桌子，动都不动，所以 stable 叫稳定的、稳固的。基本考试就考这个啊。做动词叫拴入马厩，为什么？因为做名词它有马棚、马厩的意思。stable 它目前这个用法还没有考过，你们主要了解形容词 stable 就可以了。那么动词叫 stabilize， 啊，使稳定叫 stabilize 啊 ，stabilize。那么名词叫 stability， 这个不用担心吧？因为 able 的名词永远就是 ability。所以稳定稳固叫 stability， 这叫稳定稳固啊。那么这个词有一个形容词的同义词叫 steady， steady 叫稳定的，对不对？ steady 名词叫 steadiness， 稳定叫 steadiness 啊。那么一般考试叫保持稳定叫 keep steady， 叫做 keep steady 啊，记一下 keep steady 啊。steadiness 是它的名词 ，stable 啊 ，stabilize stability 叫稳定稳固，不难啊。那么看下面一个。unacceptable， 也可以读 unacceptable， 连读 unacceptable 或者 unacceptable， 不被接受的，无法接受的啊，不难。suitable， 合适的，讲过 suit， 合理合适啊，适合 suits， suitable 适合的，适宜的。To read such books today， 今天读这些书啊 ，is to marvel at the fact that， 会让我们惊讶于这个事实。就 to read such books today， 今天我们在读这些书呢，会让我们惊讶于一个事实。哎，你看这句话，写作文不就可以用了吗？这是一个多么好的一个结论句的开头。To read such books today is to marvel at the fact that， 今天我们读到这些书，我们会惊讶于这个事实，对不对？所以下次写作文就可以用啊。今天当我们聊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会惊讶于一个事实。To talk about this issue today。To talk about this issue today. Issue 叫事件。To talk about this issue today is to marvel at the fact that. 还要我讲到什么程度？你们再背下来，拖出去鞭尸啊！今年写作文，只要你想，今年作文绝对可以用这句话。我就没见过你们写过这种句子，引出结论句。叫 to talk about this issue today is to， 今天我们聊这个话题 is to marvel at the fact that， 会让我们惊讶于这个事实，也就是今天我们再来讨论这个话题，我们就会惊讶的看到一个事实， marvel at， marvel， 漫威，漫威不就是 marvel 吗？ marvel 本来的意思叫吃惊惊讶啊，就这么来的 marvel。 好，惊讶于什么事实？ that their learned contents， 他们的这些研究内容 learned contentsWere once deemed suitable. Be deemed， 后面加形容词。之前我们学过的短语叫被视作什么什么，被当作什么什么，叫 be deemed as。这 deem 已经不重要了，因为有 as。叫被当作什么什么，被视作什么什么。Deem 就相当于 consider， 相当于 seen， 被视作什么什么东西。那么这里叫 were once deemed some， 加个形容词，叫被当作怎么怎么样。也就是说他们的研究内容啊曾经被视作 suitable for publication， 会认为怎么样，适合出版，适合出版发行 publication in general circulation dailies， 在这些日常的日报当中啊，在这些日常发行的报纸当中 general circulation dailies， daily 在这里做可数名词了啊，我们以前说 China daily 啊，这个 daily 做名词指报纸叫日报，而这里的 general circulationcirculation 来自于动词转圈循环，叫 circulate， 然后做名词在这种报纸行业专门指啊，或者叫纸质出版行业专门指发行或者印刷销售数量，叫 circulation， 叫循环嘛。那么 general circulation 就是总体的发行量啊，也就是在整体的这种日报的发行当中啊，它非常适合出版啊，叫 were once deemed suitable for publication啊，注意一下，不难。好，我们再看下面一个词 ，regrettable 啊 ，regrettable 啊 ，regret 遗憾。那么 regrettable 叫令人遗憾的、抱歉的、可惜的啊，叫 regrettable， 令人遗憾的、抱歉的。那么 respectable 什么意思？值得尊敬的、尊重的啊，都一样，不难。好 ，respectable， 看看吧，值得尊敬的。看句子
Tomasini regards Gilbert as an artist who is 啊，他把 Gilbert 当成一个艺术家 ，who 怎样的艺术家 ？A. influential 有影响力的 ，B. modest mod 中庸中间中庸对吧？叫谦虚的 ，modest 叫谦虚的，相当于 humble， 对不对？相当于 humble 叫谦虚的啊，谦虚的谦逊的叫 humble。C. respectable 啊叫令人尊敬的 ，D. talented 极具天分的啊有天分的。不难啊，那么 respectable 呢，稍微注意一下和它的另外一个形容词的区别，叫 respectful 啊 ，be respectful of， 叫对什么什么充满敬意的，为什么？因为 for 叫满满的 ，respect 叫尊敬，所以这个短语呢叫对别人充满满满的敬意，它指的是对别人表达尊敬，叫 be respectful of something， 啊，而这个 respectable 只是一个形容词，更多做定语。也不能说更多做定语吧，定语表语都可以。Somebody is respectable， 或者叫 a respectable somebody， a respectable filmmaker 啊，一个值得尊敬的电影人 ，filmmaker 是可以的。但是如果我要说我尊敬这个电影人，就说 I'm respectable of that filmmaker， 听懂了吧 ？Be respectful of 叫对什么什么表示尊敬的，像这种还是要搞清楚他的。姿态跟主宾语之间的关系的啊，就比如说你如果搞不清楚，像这种词就根本就不敢用的，叫做我有个前面一直跟你们说的叫 sympathetic， 你不要被同情的，这错了。很多人把它翻译成令人同情的，就更完蛋。令人同情的是哪个词啊？令人同情就这个人可怜，是这个词，叫 pathetic 啊，是这个 pathetic 翻译成可怜的、令人同情的，而这个叫表示同情的。所以 be sympathetic to 叫对什么什么表示同情的，他不是说我自己可怜，他是认为别人可怜，所以叫 I'm sympathetic to your grief， 我对你的痛苦感到很同情，叫 I'm sympathetic to your sad story， 对你的悲惨的故事表达同情，那如果你要补刀，顶多再加一句 You are pathetic， 你真可怜，或者 You are a pathetic girl， 你真是一个可怜的小孩，你不要再用什么 poor 那么土的词了，你都到这个级别了啊，都练练有词了还这样。好，不多说啊，当然直到今天很多人练练有词跟我的留言还永远死活，我一个讲了10000遍没有用，全部都留练练啊，搞得我跟拍琼瑶剧的一样，练练封尘。特别是今年这个出版商吃饱了没事干，从今天开始不知道为什么在书里面，我才知道在书里面夹我的照片都是从我各种微博发出来的，那种像素也很渣，从里面偷来的图，然后夹在里面，他们是好心，我懂啊，给你们发发图，鼓励大家。关键我看到我的照片在书里面，好尴尬，搞得我好像有明星梦一样，太土了。关键我有次在南京工业大学还是哪个学校，就看到一个男生夹的那个照片，就在前面走走走，然后照片就掉下来了。掉下来之后呢，他看了一眼，走了，我靠！啊，你还不如过去踩两脚，妈的，好屌，在那边踩，你踩了，踩完之后帮我烧掉。对不对？我真的没那么臭屁。妈的，我最受不了就是别人怎么会把我的照片夹在书里面，啊！当然也有同学把它放大了贴在墙上。你是辟邪吗？为了，啊！我不在乎，我在乎你们为什么总是说练练啊！我真是没有办法，我都疯了。反正你们的留言我都会看到，有同学也会说，上次妈妈看到我在上课，说我问我在干嘛，我说我在考研复习，结果她突然发现我的书里面夹了你的照片，她这是谁啊？你怎么夹男孩子的照片啊？好尴尬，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说各位啊，所以我出5毛钱，麻烦你们帮我一件事，把照片烧掉好不好？还有第二件事，拜托你们要真的愿意这么写练练有词，我知道你们打字啊练练练练练的出来很快，伟哥决定明年开始下一版练练有词我全部改成练练，哎，这就叫什么？这就叫 user friendly， 还记得吧？用户友好user friendly， 我真这么干的。我什么时候跟你们说到不做到的？我说干就干，既然大家都喜欢写练练，我就改掉，我马上就用新的商标练练，两个练，我就封城，我就琼瑶，你要我啊？你们喜欢就好，这就是我心里面的一杆秤，叫 user friendly way， 这是我的一杆秤，考虑权衡。所以这个词呢，最大的难度就在记这个意思，因为大家都知道它的重量，为什么？ weight 不是它的名词用法吗？经常考试考一个减肥叫 lose weight。考了多少遍 ？Lose weight， 对不对？那 weigh 叫称重，重量 ；lose weight 叫减肥，因为名词 weight 叫重量。那 weigh something 叫称重，也就是在我心里面有一杆秤。比如说 weigh the name of this book， 啊 ，weigh 叫称一称这本书的名字，我权衡一下它的名字
I decided to make it user friendly 啊，我决定让它变得更加用户友好。所以下一版，这是绝版，下一版我真用恋恋啊，就这么定了。好 ，weight 名词，加重量等等都可以啊，当然不重要，主要是内容了。再来 ，outweigh，out 讲过多少遍？当它出现在动词的前面，代表的是过头了啊。比如说 outlive 叫活得比谁谁谁更久，那 outweigh 叫比谁谁谁更重，所以它叫超过、胜过、大于、重于，比什么更重 ？outweigh something， 对不对？看句子吧。It can be inferred from the last paragraph that 从文章最后一段我们可以推测出 A. Financial risks 金融风险 tend to outweigh political risks 金融风险已经超过了政治风险你看 A 选项啊 B. The middle class may face greater political challenges 中产阶级可能会面对 face something、啊、face greater 更大的政治挑战 political challenges C. Financial problems 金融风险金融问题 may bring about political problems、啊、叫金融问题可能会带来政治问题看到没有金融危机是会带来政治问题的 D. Financial responsibility、啊、金融的责任 is an indicator of political status 金融责任是一种政治地位的指标还记得吧 indicator 叫指令指标刚刚讲过啊，参数、指数都可以叫金融风险是政治地位的参数，是近政治地位的象征，是政治地位的一种象征和指标。你看都可以，随你怎么翻啊 ，indicator， 甚至可以翻译成特征、表现都可以的啊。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词，这个词叫 boom 啊，讲过很多遍啊，叫增长、繁荣，比如说 baby boom 叫婴儿潮，对不对？做动词叫兴旺、发达啊，这个词会让我忍不住。要再提一提这个动词叫 thrive 叫繁荣、啊、因为 river 叫水水一下水嘛是一切繁荣的源头、啊、世界上所有人类的文明起源都跟水有关 thrive 叫兴旺发达 boom 也是这个意思、啊、baby boom 叫婴儿潮、啊、这个了解一下好我们继续往下看 entitle 什么意思来 title 都学过叫做称号名头头衔对吧比如说在公司里面的位置是什么 what about your title I'm the top manager我是最高经理人 entitle 赋予某人一个名头所以叫给某人称号那么引申为一个人有了位置就会有相应的资格和权利所以他也叫做给某人权利 entitle somebody、啊、那么这个词会让我想起 qualify 叫具备资格对不对我们前面讲过一个单语叫 be qualified for 叫有资格做某事叫 be qualified for be qualified with叫有资格在某个地方、啊、be qualified with, be qualified for, 都可以。那么 entitle, 它对应的短语是什么呢记录一下它的短语叫 be entitled, 加 ed,、啊、be entitled to, 难度在于 to 后面只能跟 something, be entitled to something, 叫被赋予某个头衔被赋予某份权利。比如说这张票可以让你明天在我们的餐厅免费吃一顿饭。你就可以说 This ticket is you are entitled to 或者叫 Buy this ticket You are entitled to a free dinner in our canteen 就可以了、啊、Be entitled to a free dinner 你不要说 Be entitled to have a free dinner 不需要如果你非要加 have 那 have 就要变成 having 因为是名词性质这个 to 是一个介词所以最多说 Be entitled to having a free dinner in our canteen 听到了吧那么 title 就叫做头衔名头 be entitled to something、啊、当然了讲了这么多还有一个短语叫 be eligible for 还记得吧前面提过 eligible 叫胜任能够胜任、啊、跟这个 be qualified for 有点接近了、啊、叫有资格做某事 be qualified for 叫有资格而 eligible 更比有资格更加厉害我不仅有资格我还能做得很好叫胜任叫 be eligible for胜任为什么因为 lick 来自于词根 lack 法律而 e 代表 out 出来它是依法选出来的它是依照法律选出来的人所以它肯定能胜任是依法的、啊、叫 eligible be eligible for 好那么讲到这个 title 呢业内没有人比这个女人更有名头的了她叫龙妈大家有没有看过权力的游戏啊在权力的游戏里面哇去每次出场当然了她自己第一次出场说的还不是英文啊，说的是那个什么语我忘了啊然后呢他手上的仆人也会经常是在他出场的时候会说一段话
啊，那么这段话呢，我们邀请我们的小编辛苦一下，帮大家找到，让大家感受一下。You stand in the presence of Daenerys Stormborn of House Targaryen, rightful heir to the Iron Throne, rightful queen of the Andals and the First Men, protector of the Seven Kingdoms, the mother of dragons, the Khaleesi of the Great Grass Sea, the Unburnt, the breaker of chains. This is Jon Snow.He's king in the north. 好，感谢我们的编辑老师姜伟老师啊，非常仔细帮大家找到了这段视频。你看，出场的时候他的仆人介绍他怎么介绍 ？I am Daenerys Stormborn of the House Targaryen. 啊，你看这个，哇 ，I'm Daenerys Stormborn of the House Targaryen. 啊，反正我是什么 House Targaryen 的这个风暴降生啊 ，Stormborn. 你看 Stormborn.The first of her name, the unburnt, the first 叫伊氏，啊，然后她是这个 her name, her 就是这个人，就是这里的叫什么 Daenerys 啊 ，Daenerys， 你看 Daenerys Stormborn 啊，她的名字叫 Daenerys， 所以 the first of Daenerys 也就变成了 the first of her name， 我是她的伊氏，啊 ，Daenerys 伊氏 ，the unburnt 不焚者，就我烧不死的人 ，unburnt， 哇，这个名头好大 ，Queen of Meereen。迷林女王 ，Queen of the Andals， 安达尔人的女王 ，and Rhoynar 人的女王 ，and the First Man 叫先民啊，变成了 Queen of the Andals and the Rhoynar and the First Man， 哇，好有名字，还没有报完 ，Khaleesi of the Great Grass Sea 啊，我是草原大海上的草海上的卡利西 ，the Great Grass Sea 啊，又是一个名称 ，Khaleesi，Breaker of Chains， 打破枷锁的人。也就是奴隶解放者，把奴隶的枷锁 chain 叫链子打碎的人，也就是奴隶解放者 breaker of chains and mother of dragons， 我是龙之母，叫火龙之母。哇靠，每次出场介绍自己介绍半分钟，好屌的样子，各位，这就叫 title。 我那天看完这段之后我很感动，我说妈的，出门如果介绍自己有一段这么屌的得多酷啊。大家天天说我是伟哥的门徒，都知道我最大的爱好就是葫芦娃，上课录了一半，累的时候真的自己会跟自己打气，录了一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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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就开始吐火。我要给自己打气啊！妈的，我是真的没有负担的啊！我没有明星梦，因为我没有偶像包袱。我就在想，我的徒弟们天天跟我说，伟哥，我们是葫芦娃之子，那我怎么介绍自己呢？我是练练有词门徒，我就学了这段话写了一段，啊，我就真的是按这个结构来。我乃风暴降生，我就来了一句，我乃练练降生。他叫做 Daenerys Targaryen 一世不焚者，我来了一个叫葫芦娃一世，你是不焚者，我们就不要不焚，没事拿打火机烧自己啊。终身学习者，我靠，好屌的样子啊！哎，下次见面跟我说这段英文，马上送你礼物啊，抱一个亲一个都行，好吧？我乃练练降生，葫芦娃一世，终身学习者。哎呀，以后出门终于有名头了。I'm a gourd boy， gourd 叫葫芦， gourd boy 这个灵感来自于哪里呢？铁臂阿童木。不信去看，阿童木叫做 Astro Boy， 叫 Astro Boy，Astro 词根讲过宇航宇宙，还记得吧 ？Astronaut 叫宇航员啊，宇航男孩 Astro Boy， 阿童木不是在天上飞的吗？对不对？啊，根据这个灵感，我想了一个叫 Gourd Boy 啊，葫芦娃。I'm a Gourd Boy born of the house 练练，我出生在哪儿啊？他是 Stormborn 风暴降生，我们就不要降生的那么酷了啊 ，born of the house 练练。我是恋恋家族的一员，叫我乃恋恋降生，葫芦娃一世来了。The first of its name， 这个 its 指代的就是这个 Gourd Boy， 对吧 ？Gourd Boy， 啊，我是葫芦娃一世。然后呢 ，the unstoppable， 叫终身学习者，永不停息的人，永不停息追求者。这个字写出来，我都被自己感动了。Unstoppable， 怎么样？再来第二句，跟他学呗。他说他是迷林女王。安达尔人、洛伊拿人和先民的女王，不要了，我们叫词汇女王、国王，以后再也不怕单词了。当然了，男女我都考虑到了，所以第二句简单 ，Queen or King of vocabularies， 词汇的王啊 ，vocabulary 词，
再来吧，下面叫做草海，什么什么草海上的卡利西，奴隶解放者，火龙之母。哎呦喂，那我们就不要说这么多人的，什么什么女王了，我就写成故我、今我和明我之主宰。我就不要说你们是什么卡利西人，故我、过去的我、今我、今天的我、明我、明天的我之主宰，我都可以做主，我都可以对过去的我、今天的我和未来的我负责。故我、今我与明我之主宰，按这个句型模仿写 ：Lord of the past me, the now me, and the future me。妈的，写完之后我眼泪都快出来了哈。Lord 叫王，灵感来自于哪里？指环王 ，The Lord of the Ring。指环王翻译成 The Lord of the Ring， Lord 叫王。比如说我们学过的地主就可以叫 Landlord、啊、当然现在不翻译成地主，一般翻译成房东。怎么样，开心吧？写完我也很开心，希望你们也开心。再来，紧接着什么奴隶解放者，火龙之母，我们就不要了。草海上的卡利西，我们来了。考场上的智多星，他来一个叫草海上的卡利西，我们来一个考场上的智多星。考场智多星怎么翻？智多星，我想了半天用什么词翻译智多星呢？文曲星下凡，想了半天，既然是英文就要符合英文的习惯。英文当中智多星有一个典型代表叫哦可爱的蓝精灵，蓝精灵叫 Smurf， 所以我来了 Branny Smurf。 Branny 有脑子的，聪明的 Branny Smurf in the examination hall。 我希望你们今年进考场，不管什么考试都可以变成 Branny Smurf， 有脑子的聪明的精灵、啊、Smurf 叫精灵。Branny Smurf in the examination hall， 蓝精灵就叫 Blue Smurf、啊、考场智多星。然后呢，奴隶解放者，火龙之母，就不要了吧，自我解放者，我们解放自己。最后骄傲地喊出伟哥门徒，嘿嘿，哪怕别人误解我们是吃伟哥的也很酷。英文 Breaker of Self Chains， 他叫 Breaker of Chains， 奴隶解放者，打破枷锁的人。我们打破的是谁的枷锁？自己的。我希望你们都有格局，放飞自我，叫 Breaker of Self Chains and Prodigy of 伟哥。我就不用那个 Viagra， 真的用伟哥那个词啊，不好吧，别人以为我卖药的。Prodigy、啊、Prodigy 叫门徒，天天说门徒徒弟怎么说？ Prodigy， 比如说澳大利亚有一个著名的世界遗址和景点叫十二门徒，就叫做 Twelve Prodigies， 没错吧？ Prodigy 门徒、啊、Prodigy of 伟哥。所以希望下一次你们跟我见面可以骄傲地背出这一段。I'm a gourd boy born of the house 恋恋 The first of its name, the unstoppable Queen or king of vocabularies Lord of the past me, the now me, and the future me Branny Smurf in the examination hall Breaker of self-chains and prodigy of 伟哥屌炸天啊 Past me, now me, future me 这种构词法学会。我们终于有自己的名片了啊！下次做一张名片，我们就有这句话互相介绍，好吧，以后都是兄弟姐妹，加油啊！这段话也希望给你们力量。来吧 ，entitlement 叫权利、授权、有资格、啊、那么刚刚讲 entitle， 我们现在终于有 title 了啊！伟哥给你们授予了一份 title， 这就是我们的荣耀。This is our entitlement， 这是我们的权利，我们的资格。看句子吧 ，instead 相反 ，the claimant receive a time-limited allowance， 这些权利宣告者收到了一份时间有效的 allowance 补助金补贴，也就是这个补助金呢不是没有条件的，它是 time limited， 它是有时间限制的。到底条件在哪儿呢？ conditional on， 你看这是一个形容词叫 be conditional on， 也就是语法不好的补充， which is 写进去啊， which is conditional on 这个所谓的 allowance 补助金呢， which is conditional on， 记这个短语 be conditional on 叫条件式。Actively 主动的积极的 seeking a job， 哦，你要领这个补助，猜到了，什么补助？失业补助金。条件是什么？你要积极的找工作，你不能故意躲在家里面等啊。No entitlement 没有权利 ，and no insurance 也没有保险。At $71.7 a week， 每个礼拜发你71.7美金。One of the least generous in the EU， 对不起，不是美金啊 ，EU 那就是。欧盟了啊，所以这里的钱肯定是欧盟啊，欧元。One of the least generous in the EU 啊 ，European Union， 欧盟的最低标准啊。One of the least generous， 那么这里的 generous 就不再是形容词，叫大方的，这里肯定做名词，叫什么？就叫做施舍，叫 one of the least generous， 这是最低标准，最低的福利标准，施舍标准。这里的 generous 更多是一种偏慈善的概念，读出来了吗？这就是语感。好，整个句子不难，
claimant 再次出现，叫权利宣告者。啊，整个句子我们读一遍吧。Instead, the claimant received a time-limited allowance, conditional on actively seeking a job, no entitlement and no insurance, at 71.7、pounds a week, one of the least generous in the EU. 啊，好，当然这里的还是应该读 dollars， 叫 European dollars， 欧元。再来看 title 形近词 subtitle， sub 下面小标题，那么也可以叫副标题，最后可以叫电影字幕，反正底下的字，小标题、副标题、电影字幕都可以叫 subtitle 啊，字幕组终于有了，叫 subtitle。那么 be entitled to 讲过啊，叫有权有资格，只不过再次强调 to 是个介词，所以它后面只能加一个名词 ，be entitled to something 啊，叫有权有资格获得什么？我们看句子吧 ，yet。然而 ，these creatures 这些物种 are members of the biotic community。这些物种呢，都是生物社群的成员。biotic community 啊，生物群落讲过的啊 ，community 叫社群群落。这些物种呢，都是生物群落的成员。And if its stability， 如果它们的稳定性 depends on its integrity， 还记得这个 integrity 叫完整性。如果跟人搭配 ，integrity 指的是正直。还记得吧？它指的是这个人很正直、完整啊。叫 If its stability depends on its integrity， 如果它的稳定性依托于完整性 ，they're entitled to continuance， 他们就会赋予延续下去的权利，也就是他们就有能力延续下去。只要他们的稳定性能够依托于完整性啊，他们就能延续下去，保持完整就可以延续下去。所以叫 They are entitled to continuance。啊，你看 ，continuance 毫无疑问是个名词，叫持续性，对不对？果然 ，to 后面只能跟名词，所以大家记住这一点啊。好，最后我们看它的这一组补充词汇，讲到这个头衔呢，可不要忘记还有一个名字 ，name。好，只要你认出了这个 name 啊，就看到这个 nominee， 它就是 name 的意思，名字啊。于是 nominate 叫提名，提名。我们每次看 Oscar， the nominated movie goes to 提名电影是。The nominated movie of Oscar goes to 奥斯卡提名最佳影片是 The nominated movie、nominate 提名，下次注意听这个词。那 denominate 这个 de 可不是不给的意思，它指的是 away 给一个名字拿走，所以叫给什么什么命名，称呼什么什么为 denominate somebody、是一个道理，大家记住就可以了啊。这个 de 向下